大半夜的，谁在我院外吵闹？见过虞美人。原来是你。夫人大半夜不睡觉，跑我墙头下嬉闹什么？虞美人习武之人，一向早睡早起，这么晚不睡，怕是遇到什么事儿了。虞美人这是有心事儿？你怎么知道？我会读心术，夫人不必拿我打趣。 你不如讲与我听听，说不定我能帮到你呢。后院不得干政，跟你说了也无用。虞美人这个角色啊，空有一腔热血，却因女儿身的桎梏始终实现不了梦想，我得帮她改改。我猜，虞美人是因为自己父亲的事情而烦心的吧？夫人可真是会猜呢。虞老将军年近古稀，余家又只有你这么一个女儿。 你既担心父亲年迈，又恨自己无法帮他分担，难道你就不想帮虞老将军解决这个难题？说不定，你就能立功，让城主准你替父曾经呢。是粮草运输的事情，跟夫人说了也是徒劳。不，你说我想想。虞老将军因解决不了军粮运送的问题，边防溃败，将士节节后退。 关外大片领土失守，虞美人因此受到牵连，被吴玉林囚于屋内，含愤自尽。原本的吴玉林太残忍了，竟然将这样一位忠义之士逼得自尽。哎，虞美人，若你相信我，明天到了城主那儿，你就这么说。 城主，虞美人求见。虞美人，虞美人来做什么？属下不知，但虞美人说有要事禀报。让她进来吧。请。城主，军粮运输一事，臣妾有一计想报与城主。后院不得干政，虞美人还是退下吧。是。 臣妾深知谈论不妥，但事关家父及边关将领的安危，城主还是等臣妾说完之后再责罚也不迟。行，那说来听听吧。 按照这上面的名字，去寻找各个商会。此事不宜过度张扬，你亲自去办。属下领命。虞美人，本王以前没有发现，你不仅善武，竟然还有如此才能啊！虞老将军，此次回来确实沧桑了不少，也是到了颐养天年的时候了。 城主若是不弃，臣妾还有个不情之请。其实虞美人献计是假，早有准备来提要求的吧？城主英明，真是什么都瞒不过您。
那虞美人顺便跟本王也说说，这背后到底是哪位高人指点的妙计啊？是夫人。这么重要的事情，宋威肯定会交给游泳去办的。夫人你好聪明，感觉一切都在您的意料之中。那当然了，我可是最优秀的作者，拥有缜密的逻辑思维是必须的。是奴婢愚钝，又听不懂夫人讲话了。快走快走。这么一会儿功夫就不见人影了，快走。公子小心。哇，这儿可真热闹啊。那你人嘞，看一看了啊。怎么办，咱们根本追不上油桐岭夫人。不，公子，这泥人真可爱啊。随便挑啊，今日刚到的。老板多少钱？谁呀、啊、谁打我？公子，这好像是个花球。哎，在这里啊。不不，是他，真是好运气啊，这位小哥。啊，什么意思啊？你看砸的他。对啊，真是太幸运了。还愣着干嘛？舒姑娘的花球啊，可不是谁都能拿到的。你福气来了，赶快上楼吧。哎，走走走。公子公子。快点，这怎么就上楼了呢？啊！快点，舒姑娘，公子，舒姑娘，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，哎！进去吧。观秋楼，舒姑娘。舒蛇语，从小琴棋书画样样精通，无奈家道中落，被人骗至观秋楼，坚持卖艺不卖身。最重要的是，他才是宋威的官配。公子第一次来观秋楼？啊，我第一次，第一次。第一次，第一次。公子不必拘谨，我方才泡了一壶上好的龙井，公子可以尝尝。哦，谢谢舒姑娘。公子贵姓啊？嗯，我姓。舒姑娘，我一直等你。一直排队等了你一个月，你都不见我，那我就只好自己过来找你了。我来好好领教领教。舒姑娘的。等一下，这位兄台。舒姑娘呢，这儿有规矩，要先把这壶酒给喝了，才能跟她切磋琴艺。酒？舒姑娘给的酒，舒姑娘给的酒，我一定要喝完。舒姑娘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这位爷喝多了，误把热茶当成酒，烫了嘴。你们将他请出去吧。今日他在这楼里的所有花销，全部都记在我的账上。从今以后，不必叫他来了。你小子！一尘不染的梦境，天空里缠绵的雨，我翻越千万里，用诗句来铭记你我
的相遇，不知此心何寄，任凭斗转星移，心中还有盏灯亮着一息。手中的花已结冰，夜里的梦不清醒，就当痛苦长情，闭起眼睛幻想一生好忘情。梦里你的声音围绕在耳边轻吟，那时我们约好了无人话别离。叶落秋风吹依依，如初见的你多美丽，余生都关于你，连风景都唱起，一生过往的尘随风飘，就都化作思念。